Hello， 现在是6:20，今天剪视频剪了一天，然后开会开了半个小时这样子吧，连中午饭都没吃。我发现拍 vlog 特别费劲的一件事，就是又要上课又要工作，还要拍视频，真的特别的难。所以我决定今天晚上拍轻松一点的片段。万事俱备，放盐、白糖、胡椒粉，一勺蚝油，两勺生抽，搅拌均匀，淋在排骨上。一勺淀粉，专人腌制20分钟，碗底放满。我还以为不是你呢。马上要11点了，我来快速录一个开箱视频。里面是我买的火柴，之前买了2个打火机，不是都觉得怪怪的吗？然后我就决定换成火柴。这是那个手机壳，这个是支架，这个壳是为了光顾我朋友直播间买的，因为我平时是不用壳的，还蛮好看的。这个支架后面有一个贴的，要把它撕开。这个是电脑支架，它是可以有2层的，蛮牢固的。哇，太空泡泡枪！哇，还要我自己安装的。那充电的话咋整啊？我贴的非常的粗糙，非常的狂野。这些是泡泡液，吓我一跳，里面有风的，还会发光哎！哇，太酷了吧，还发光！哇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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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啦，准备准备！哦，太酷了吧！这个泡泡机绝对值得拥有，酷，太棒了！这是我今年第一次买衣服，去年夏天好像也没买。我是很少买衣服的人，好像还不错啊，摸起来质量也挺好的，这种纹路很难形容啊，类似于雪纺还是纱棉的这种纹路。这件衣服的好处是在于这个刚刚好可以卡到我的肩膀。拉远一点看啊，就是我的腰有点太胖了。这件是针织的，它的颜色很正哎，但我怕穿上去可能会太短了。这是一条休闲裤，它的材质是这种往下垂的，这个布非常的厚。裤子是还可以的，起码这个裤子居然跟这件衣服也还勉强能看。哎，它有家居服，这个好像有点大件耶，但是我今天买的这几个颜色都特别的正，没有色差。裤子也是长的，我喜欢穿纯棉的，它就比这种冰丝的要透气，更加的吸汗。纯棉就比较适合在夏天穿，我这个穿就很热，很厚重的感觉。